好没？哎，各位好，我是，我不是悟空，我是只讲科学证据的皮肤科医师，就是摩羯座的肌肤监测皮肤科医师。中文，我们这个月要跟各位讲的是春天的皮肤发炎，如何用自然的方法让它修复。那今天要跟各位讲的是，每年大家都在换季的时候讲过敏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换季的时候的保养品，常常会有人说什么蜜糖毒药理论。讲到这个理论，我就觉得十分困扰，就是为什么会有那种食物是蜜糖毒药理论的？然后如果食物没有，为什么保养品会有？你们可能觉得很奇怪，保养品这个东西为什么跟食物混在一起？食物它是没有规定什么人可以吃的，可是保养品也没有规定什么人可以擦，不是吗？你随便人都可以跑去某某专柜买保养品，所以理论上它的安全等级应该等同食物啊。那为什么在春天、在秋天换季的时候，特别是每年的春天，一定会有敏感肌发作问题？我们要跟各位讲一下我们这20年来的观察。那大概3-4年前，我们就跟各位拍过一个片子，就是注意它春醒的力量啊，大概会有20-30%。那现在已经是清明节前后，大概是今年力量最强的开始哈。那一年在2月、3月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努力叫病人说，你要不要把皮肤弄软一点？你既然知道春醒要开始，你要不要先把皮肤准备好？那跟各位讲一下春醒这个理论哈，这是我们之前用过的图哈。春醒的理论的意思是说，每年大概差不多3月份天气会开始变热哈，就是阴晴转换，所谓春天后母亲大概是阴晴转换，大概3月，然后4月变比较热，然后到6月份端午节的时候会变最热哈，然后接下来就一路冲到7月、8月哈。那在西医的立场来说，当你的皮肤越热的时候，你就越容易代谢，因此我们常常会认为，一年最不舒服的时候大概在3月、4月哈，那这个时候是你皮肤在转换的时候，然后又出汗又不出汗，又出汗又不出汗，所以皮肤没办法照顾。那这是各位看到的一般的图哈，可是 actually 我们发现的情况是2月份你的皮肤就已经开始不舒服了。那如果你能够搭着这个春醒的力量，我们叫冲浪哦，就是说想象一下，你知道最近股市很夯，假设哈，那你就这时候冲进去买股票。那这时候股市很差，你就赶快离开股市，这样就是理论上趁着潮流。我们有一句话叫做“趁着潮流的猪也会飞”这样哈。所以如果你能够在每年的2月、3月想办法把皮肤弄活化，到4月份的时候尽可能去运动。避晒，但是尽可能流汗运动，你会发现你今年的肿胀比较厉害，可是它是会代谢的，这就是所谓的春醒理论。然后一直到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、8月，你会跑出一个更高的线哦。那这条更高的线比起你原来会跑的线有赚这么多。如果你的皮肤本来要代谢100，经过这条线的跑掉，你可能代谢了300哈，那最少你也代谢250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有1000要代谢，你本来要代谢11年，现在经过300，你可能代谢3年就代谢完了。既然谈到治愈，那你就知道治愈有一些动作哈，在我们就说传统医学好了，如果你是金庸的读者，像我们这种老年人都是金庸的读者，你会记得洪七公受伤的时候，突然间跟黄蓉、郭靖讲一句话说：“我本来以为休息就好，没想到打太极拳或者运功才会好这样哈。”所以我们在春醒的时候发现说，如果你原来的皮肤你有瞎搞啊，你有乱擦这样，你至少先放着让它休息哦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清水洗脸。然后如果你愿意补充它一点油脂哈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焖橄榄油哈，那你的皮肤就会代谢更快一点。那这时候如果你愿意清水洗脸，又愿意橄榄油，你还愿意跑步让它出汗，它就会代谢更快一点。就我们刚刚看到那条红色线上去有没有？然后我们给各位看一下所谓的春醒会是什么样子。这是一个病人，你看他原来的脸是红的。然后你让它代谢一小段，你看这些白白的东西出来哈，就代谢一小段，它的表面上的红反而会退掉。然后你再逼它用橄榄油啊，用跑步啊去逼它，你会发现它整个代谢会更凶狠，然后这时候脸会更红，区域变大，可是它那个红的艳的程度比较少。然后当这些东西又代谢掉的时候，它的皮肤又回到比较没有。那你会发现这2张在肉眼上看起来差不多，可 actually 它的代谢已经代谢掉一波，你很清楚看到它代谢掉一波。然后在我们看到的50倍的地方，刚刚看到的是50度，50倍的地方一样，你可以看到原来的皮肤是臀臀的，然后经过初步活化，它就开始出现纹路，然后你逼它出来要大量的吐啊，然后可是这时候毛孔打开，你看它原来没什么毛孔，后来毛孔打开，然后这些毛孔打开吐完一波以后，它的毛孔里头的东西有一些堵塞的东西就开始离开，然后又开始重新出现纹路，周而复始哈。那这种周而复始大概会有3轮到4轮，你就会几乎可以清空到8%-90%，你就很舒服哈。
每一次在拍书记的小教室，都要给各位一点希望哈，那让大家看到那种愉快的事情。比如说像这是我们之前那个片子放的哈，你看它这样子，然后经过一段代谢就到这里，这样子经过一段代谢就到这里哈。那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色斑，我们反复给各位看哈，连色斑经过一段代谢哈，不管在肉眼上或者在那个武士灯上，你都会发现色斑减少。那这告诉你什么？就是第一个，每年你所讨厌的春天的敏感肌。它真的是春天敏感肌发作吗？还是你皮肤借着春季在动的时候，然后开始自愈？那面对这种皮肤的自愈的要求，你究竟是压制它呢，还是放松它？那如果你决定放松它，你要怎么帮助它？你至少要清水洗脸，你至少要橄榄油闷敷，你至少要跑步嘛。那这些东西都是你能够帮助自己在这段时间变得更好。然后只要熬过了4月清明、5月的那个端午哈，5月、6月端午的时候，你的情况整个会变好。然后到了差不多9月、10月，你会发现你今年的秋天就不再有敏感肌了。今天穿着悟空这套衣服哈，就是告诉各位，自然就是美嘛哈。每年遇到春天的敏感肌，我们都要说服我们的病人说，其实这是你的皮肤在自愈哈。那面对自愈的时候，你其实不要害怕哦。像有些人他便秘很久，然后肚子终于蠕动了。对他来说是疼痛，可是对我们来说是他终于有排便的好消息。为了这件事情，我们特别还拍了一部片子。你看为什么要贴2次？就是因为我们很在乎它，所以一件事要讲2遍哦。同样一件事讲，就是当你出来的时候，如果你能够长出青春痘来哈，你不一定是坏事，不要以为你长青春痘是坏事哈。所以在春天的这个时候哈，现在到了4月份哈，你可能刚刚过了一段敏感期哈，那记得不要再去压制它，试着在4月、5月、6月你的那个阳气最强的时候，虽然对西医师来说讲阳气很奇怪，那你就说温度吧，好不好？温度开始高的时候尽量避晒，然后去跑步，让它流汗，然后你会发现你的敏感肌上来，你的敏感肌下去，然后到了7月、8月，当你排掉一波以后，你会发现你的今年9月你就不再有那个敏感肌的现象。这个就是今天这件事告诉你，你能够过了这一段，你到9月份你的敏感肌就会下去，这就是我们要祝福各位的。